大家好啊，就顺着刚才那个上海那个复旦吧，是复旦大学附属医院吧，附属肿瘤医院吧，还是上海交大附属医院啊，还有那个仁济医院哈，那两位在这个电梯里边啊，火花四射，激情四射啊，结果说不是夫妻，说那男的安徽的53岁啊，说那女的48岁，都是医院的外包的后勤人员啊，第三方人员，然后说那男的好几个女的，那么这里边有几个关键词啊，什么情人啊，然后这个婚外情啊，露水姻缘呀、露水夫妻呀、是吧，这种临时夫妻啊，打工夫妻啊，是吧，中国农村的性压抑呀、包括这个安徽人呀，有这么几个关键词啊，那个就让我想起来雷洋不是死了吗，说他嫖娼啊，我一直认为雷洋没嫖娼，因为雷洋住的那附近我原来就住那儿，他不可能，那天他是接他的妈，他刚生了个女儿还没出满月，他要去首都机场接他妈，他妈来伺候月子，是吧，他不可能。那么说起来我跟雷洋还有点渊源哈，有个海外逃亡富商叫郭，是吧，郭文贵哈 ,Miles 郭啊，他说雷洋是看见了某一个大领导和一个女主持人的私情，所以给灭口，这个有点扯，应该是不可能。但是很巧，后来我发现雷洋的工作单位是中国循环经济协会，那个单位就在，也许他是租的房啊，也许我不清楚，但是那个地址就是我常送货的一个单位，那个院里是以我常送货的那个机械工业信息研究院，也叫机械工业出版社为主，人家盖了两栋大楼，然后院里还有几个比较矮的原来的老楼配楼。我不知道他们雷洋这个单位在哪儿啊，但是那个食堂我是每周都要去送货的，甚至有时候一周两次啊，一周至少一次吧，所以理论上我跟雷洋都看见过啊，都理论上，而且雷洋，而且那单位那个院儿，不管有几个单位，是以人家那个信息院，那个信息院和那个出版社，人家那是一个单位啊，就是两个牌子是为主的，他们没几个人，应该他们就去那个食堂去吃饭啊。那么可能哈，就是我给下毒了，是吧，雷洋是我给毒死的啊，开玩笑啊，这不可能。就是说到这个中国这个打工的哈，因为他出门了，出门之后他老婆呀，他女朋友啊，男朋友啊，这个老公啊不在身边，所以这个我就说这个信息研究院的食堂啊，这里边有一个小伙子，有一个厨师，差不多食堂里边一共二三十个人，服务员啊什么干活的，也有干活的，也有女的啊，差不多一半一半吧，我具体忘了啊，反正我是听他们的经理跟我说的啊，因为我并不认识他们，只能说我见过他们某些人，那些厨子呀服务员啊我叫不上名来，但是这里边有一个男的，就差不多听那个经理说，所有的食堂干活的女的都被他给办了啊，都被他给上了，都跟他啪啪啪了啊。说，然后那经理跟我说，说因为那个食堂伙食好，吃得好，他这剩余精力啊，年轻力壮，他无处发泄啊。当然是经理就半开玩笑跟我这么说的啊，具体的我不知道。但是然后又换一个关键词吧，叫安徽人，这个其中有一个女孩啊，管库房的，因为我要长期跟管库房的打交道，是吧，因为我的货要送到库房，他们给我开收货单啊，那个入库单，所以库房的人我也不得罪，也得哈着点。但是后来我就发现了那个男孩陕西人，有一辆摩托车，那个女孩呢安徽人，安徽阜阳的，她已经结婚了，那女孩她的老公呢是一个空降兵，
空降兵中国不是有一个军吗？好像分三个地方驻扎吧，好像在湖北的广水有一个师，然后军部好像在武汉那边，然后还有一个师在河南的开封。就在河南开封，她的男朋友可能是一个不是军官，是一个士官吧，一个志愿兵。就有一次送完货，我就发现这女孩，然后那男孩，陕西的男孩子，有一辆摩托车，摩托车就停在地下室的那个，那么有一个停车位上，然后这个男的骑着摩托从地下室往上开，然后这个安徽的这个女孩就坐在摩托车的后座上，然后还搂着这男的腰。不知道啊，也许我说太多吧，反正咱也没看见什么，但是安徽人啊。另外我们家的保姆，我儿子小的时候，我们家的保姆就是他的妹妹，是把这个保姆把他姐姐介绍到我们家，然后呢那个妹妹年轻一些，也是安徽的，也是阜阳的，因为阜阳人出来打工的特别多，我前些年用的装卸工也是阜阳的，然后那个介绍他姐姐到我们家当保姆。这个妹妹呢个儿很矮，姐儿俩都很矮，但是妹妹年轻一点。有一次在公园，我们家旁边青年湖公园，我看到她妹妹了，跟她妹妹打个招呼，寒暄两句，然后我看旁边有一男的就特别不高兴。后来我发现那男的也是来北京打工的，我后来就觉得他们俩这关系是吧，包括她姐姐很正派，在我们家啊干了一段时间，她姐姐跟我说他们是这样，他们生了俩孩子呢，两口子今年比如说是老公出来打工，不管去哪儿挣一年的钱回去，然后呢第二年再换老婆出来，就是两口子必须有一个人在家，因为俩孩子还小。当然有的人是那种就是留守儿童，说两口子都出来打工然后挣点钱，然后就把孩子交给自己的爷爷奶奶或者姥姥姥爷管，所以那种留守儿童会有一些被性侵呀，包括那个出一些意外，比如说失足落水溺水而亡，或者各种的意外都发生。而且老人呢，上一辈六七十岁以上的老人有文化的在农村的不多，所以这些孩子很多就都给耽误了，这是中国很大的问题。当然你说西班牙有没有啊，也有，我在这儿认识一些西班牙人，他们也不是巴塞罗那的，巴塞罗那西班牙第二大城市嘛，160多万人，他们也是外来的。所以是吧，咱们再说到安徽人啊，就是我知道的安徽人还有一个例子，这个人呢是安徽，我想想啊，安徽淮南的啊，淮南不是说豆腐吗，是中国淮南的吗，是发源地吗，还有一个八公山吧，叫什么哈，反正淮南的地方，淝水之战嘛，前秦的苻坚和东晋在这打过仗嘛，是吧，然后呢淮南下边有个县叫东台吧，好像叫东台县啊，有一个人啊，今年差不多也60岁了，这个人是一个毛粉，他就是说过，他大放厥词啊，他说文化大革命打死的都是坏人，打死的还少，应该打死更多的人，这是他的言论啊。然后这个人呢，他特别崇拜毛泽东，因为他爷爷那辈儿是要饭的，从山东讨饭到安徽，他说毛主席来了啊，我爷爷当兵了，我们家有饭吃了啊，但是你考虑没考虑地主招谁惹谁了，你给人弄死了，把人家地给人分了，把人家房子金银财宝都分了，对吧，土改也杀人，文革也杀人，你得着好了你就不管别人死活吗，对吧，你这种价值观对吗，是吧。然后当然这个毛粉还有个问题，就是他也是出来打工，他去的江苏的苏州，然后他老家呢他有个儿子啊，然后老婆都有，也不离婚也没离婚，他在安徽啊，不是，他在江苏苏州一带做点小工程，小包工头，没事的时候开滴滴快车，这跟我有点像啊，开个滴滴快车。然后呢这个人
找了一个小姑娘，找了一个小姑娘，比他年轻差不多20岁，只有30岁左右，现在可能30多岁了啊。他们俩在一块儿好多年了，一个河南姑娘，一个胖胖的河南姑娘，这个他跟他这个拼居吧，拼居这种露水夫妻、临时夫妻，是吧？另外有北京，另外北京有一女的离婚的，然后去这个苏州玩儿，她也是吧？此处省略3000字吧，好吧，谢谢大家。